上海的交通哈比当，啥包子介好吃啊？上海的座位哈落位，当面好吃，诸葛面好吃。上海的马路哈翻新，兜兜马路当当乒乓，一边当一边走，哪能越来越无聊啊？哼，不愧是国舅啊！ 上海的建筑哈登扬，伊拉手高头洋泼泼，哪能介登扬了劲啊？伊姑娘面孔都脱多少了？上海的弄堂哈扎劲，穿穿弄堂，摇摇扇子，老有腔调啊！走走猫步，看看报纸。 老有文化啊！上海的咖啡馆哈多，行行是，潮潮怪怪，搿只拉货手势可以嘛？上海的哈基米，哈基米。 上海的小年轻瞎会白相，看着来冲着浪，亚洲腔搿把事体勿存在的呀。上海男小孩辣搿弄堂里踢足球踢了介好，中国女足还没冲出亚洲，侬讲来搞啥不一级啦？ 上海的洋房哈赞，报纸也老洋气哦。上海的老外哈东京。 哎，小朋友，我扫扫。 成人的所在，带着我所有的情怀。第一次告白，头一趟交朋友，在老早的精彩年代。我追过港台同胞，也没伤过老外，自家当明星，感觉不太白。成功的滋味，自己最明白，就阿不起心阿发来。 城市的高度，它越变越快。有人出去，有人回来，身边的朋友越穿越心白。上海让我越看越爱，好日子，好时代，我在上海，大家都在。